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是草泥捏汉堡，今天为大家来搞笑的美漫辛普森一家第23季第4集。动画片放完了，小美找到了小新，说是要给他看个好东西，也就是他的科展设计。他模拟了在9789年小行星撞击地球的场景。小明对预测那么久的未来没有什么兴趣，他觉得自己设计比小美好多了。他展示了一颗拳头小行星撞击书呆子行星，看来是把他们的对抗搬到了外太空。对此，小美显然说不出什么好话。小新备受打击，决定开始重做。但他这次设计也没得到妹妹的肯定，因为他实在跟狮子预防贴片太雷同了。这下小新有些茫然无措了。好点子又不会从树上长出来，没想到树上还真有惊喜。小新用弹弓解救挂在树上的马丁，开门见山告诉他科展设计需要帮忙。看马丁还是有些犹豫，小新又增加了筹码，打篮球时候我先挑你。马丁想到自己以后能在球场上做个风靡全场的数学体育强人，就激动万分，马上答应了小新的请求。有了帮手之后，小新画起图纸来就更加用功了。不过马丁觉得这个红墨羞辱机没有任何科学意义，看来他们必须首先确定一个设计方向。小新灵机一动，机器宠物怎么样？灵感来源嘛，就是戴机器头盔的狗子。有了大方向之后，制作过程对于马丁来说就轻而易举了。很快这宠物就要做完了，面对海豹这不灵不灵的大眼睛，饶是小新也只得感叹它的可爱。谁知他刚轻柔的抚摸了几下，它竟像发狂似的咬了小新。马丁意识到可能有根线接错了，于是又打开面板重新连接了一下，果然现在就乖顺无比了。没有谁能在这样可爱的海豹面前走过3招。小新和马丁组合迎来了很多人围观。小新卖力介绍柔软的毛发、大大的眼睛、温柔的动作，这些设计旨在打造一个完美的机器宠物。新妈将它抱在怀中，似乎连小新都没有那么可爱了。到了宣布最终结果的时候了，小美的作品获得了亚军，冠军得主毫无疑问是小新和马丁。他们制作那只毛茸茸的机器宠物，能够在人类无法给予彼此慰藉时，成为最好的安慰。为了庆祝小新得奖，兄妹俩还专程将好消息告诉了老辛普森。小美很不服气，她觉得自己作品比哥哥的强太多了，而且她是独立完成。爷爷安慰她，当个第二也没什么不好，总要比可怜的白胡子好多了。老辛普森告诉孙女，白胡子的妻子去世了，孩子们又从来不打电话，可能就在不久的将来，他又将只剩下一堆骨灰了。这时，机器海豹爬到他的身边，坐在他的腿上，朝他又卖萌又叫。看着可爱的小家伙如此讨自己欢心，白胡子一扫之前的阴霾，抱着他新宠物就跳起舞来。新小妹见这位老人如此开心，也不免感叹道：自己的抱怨毫无意义，小新的发明已经改变了别人的生活。此时，小新也走了过来，他说自己还为红墨羞辱机筹到了资金。辛巴被羞辱了也不知道这机器为什么要这么对待自己。这天，小杨在操场玩球，马丁找到了他，询问接下来的计划。小杨正不知该如何回答的时候，野鹰仔不知从哪里冒了出来，还斥责马丁让小新难堪了。不过比起马丁的话，还是野鹰仔胸口贴的照片更让小新心生抵触。看野鹰仔被飞来的球引走了，两位老人找到了小新，他们想向两位小朋友再要几只可爱的家伙。如今的老年之家到处都是可爱的海豹，它能陪老人织毛衣，还能梳胡子。现在他们快乐极了，而且不需要药物的维持。这幅美好的场景被葬礼之家人看到了，老人们如此有活力的活着，让他们产生了前所未有的危机。如果不能赶快举办葬礼，花店就得关门大吉了。总负责人表示，唯一的办法就是重接海豹的线路，将他们从最可爱的宠物变成最大的威胁。不久之后，悲剧就发生了。肯在直播中称，爱丽丝老人昨晚死了，罪魁祸首就是一只宠物海豹。接着警方出动，带走所有海豹，老人们又回归无望阴郁的生活。小新和马丁也看到了报道，他们找到了教授，希望他能够帮助重新破解机器海豹的程序来越狱。一天有机会传给机器海豹编程，学妹皇后的约会也标了，立刻又加入了拯救小海豹的队伍。为了能够让海豹们成功越狱，教授还召集镇上其他聪明人，首先就将电磁波射到监狱中，然后控制小海豹们失去攻击性。教授话音刚落，那小家伙们就醒了过来。见海豹们苏醒，警长不知所措，忙拨打了911报警，就是不知道为什么总是处在战线状态。回看那些小海豹们，此刻正用他们不灵不灵的大眼睛看着自己。警长受不了这些萌宠了，于是打开牢门，将小家伙们都放了出来。蛇男见状也有样学样，闪着双大眼睛看着警长。没办法了，警长将他也给放了。一群人驱着海豹们穿过了大街小巷，终于全部来到了老人之家。此时里面漆黑一片，老人们沉默不语。海豹们打开了尘封的大门，向他们带来了光明。老人们十分感谢孩子们做的一切，这些海豹给予他们的陪伴，这是晚年生活里最好的礼物。抱着宠物，大家都嗨起来了，愉快的气氛也感染了监视他们的葬礼之家，甚至天堂里的爱丽丝也跟着舞了起来。接下来是支线剧情，
辛巴正在认真学习核知识，就这书越看越困，他只好拿出睡觉3件套，就是椅子躺下睡觉了。不料刚开始打呼就被吵醒了，一个高个子女士很友好的向他伸出了手，她名叫罗兹，是辛巴的新助手。辛巴略加思索，虽说自己过度劳累，但还是有必要了解一下他。罗兹觉得辛巴太认真了，他说自己只是一个再也不会打电话问老爸要钱的俄亥俄姑娘。接着辛巴又带新同事参观了各个地方，还告诉他在壶底留下些咖啡，就可以让下一个人煮壶新的，然后大家都能闻着味儿过来。罗兹对这种做法大加赞赏。不仅如此，他对辛巴的其他行为也是赞不绝口，直接将他捧得笑出了猪叫声。上班时间，辛巴在工位砸核桃吃，这时紧急呼叫电话响了，接通之后才发现是巴尼，他告诉辛巴有免费电影让他同去。辛巴想也没想就答应了，还让罗兹帮自己坚守阵地。这小助理确实不错，让辛巴尽管去，电影确实很棒。回到家后，辛巴赶给老婆报告，但辛巴却并没有配合他，反而让辛巴将眼镜摘下来。没想到坐在辛巴旁边竟然是秃头，他告诉辛巴有个瘦子给他说，辛巴上班时间在电影院里，作为惩罚，辛巴被降级了，工作不顺，让辛巴非常郁闷，对着朋友们就一吐胸中的愤恨。我跟你们说，罗兹在秃头面前告我的密，说我提前翘了班，现在我沦为他的助手了。莱尼有些不明白，难道说这个女人外表和善，内心刻薄吗？老谋子告诉辛巴不用担心，因为自家酒馆自83年起就开始禁语，这里永远都是他的乐土。不料他的话音刚落，罗兹又走了进来，一团和气说邀请这些大男孩们喝酒，而且还愿意将酒钱折现给他们。逃回家后，辛巴十分慌张，他才发现工作能让自己每周都拿到支票，但现在降级之后，支票变小了。又是一天工作日，辛巴匆忙地回到工位的时候，正对上罗兹严肃的脸，你迟到了。辛巴对自己的新上司解释道，降级之后必须要出示身份卡，但照片是他还瘦的时候照的，现在长胖了。然而罗兹没有时间听他解释，迟到就迟到，他今天会让辛巴扫地出门。回到家后，辛巴出门倒垃圾，嘴里还不停咒骂那个折磨他的女人。恰好此时弗兰德也出来扔垃圾，他察觉到邻居情绪有些低落，于是又问他发生什么事了。辛巴告诉他自己和新的上司罗兹合不来，还认为他是俄亥俄最讨厌的人。弗兰德想起自己曾在福音营认识一个背后捅刀的人，也是俄亥俄的女人，也叫罗兹，她的个头比正常的女人高出2个头。辛巴当即将手机里的视频给他看，巧了不是，他们说竟然是同一个人。弗兰德讲述发生在他们身上的故事，那是复活节后的第19个周日，他们为此举办了隆重的庆祝活动。那场跑步，罗兹是第1名，于是弗兰德上前就给了他一个拥抱祝福，哪知他竟然抓狂了，说自己受不了男人碰自己，还不允许弗兰德告诉任何人，他一直守口如瓶，直到现在。辛巴一脸兴奋，这就是他想要的。为了感谢邻居，辛巴直接跪下拜服。罗兹对于工作积极又认真，很快得到秃头的赏识，他决定将超能力打造奖杯献给他。不料此言一出，居然有人鼓倒诈，这人就是辛巴。他来到讲台，阴阳怪气地说，恭喜你罗兹，你太优秀了，老板应该奖励你一个拥抱。罗兹一听，忍不住倒吸一口凉气，谁告诉你的？辛巴表示自己得保守秘密，于是只说了名字首字母是 SF。罗兹马上反应过来，愚蠢的弗兰德。辛巴转过身就去调动现场气氛，抱一个，抱一个，抱一个。在人们的热烈呼声中，秃头抱住了罗兹，然后他被拧成个球扔到了墙上。秃头从已经扭曲身体里冒出头，你被解雇了。罗兹现在觉得自己有些低估辛巴了，以前觉得他蠢，可现在看来他还是有些脑子的。我很明显是误会了，一个不留神，辛巴就把头卡在了奖杯里。罗兹有些无奈，只好来帮助这个傻瓜，只是这怎么也拔不下来。秘书走了过来，他将润滑的黄油塞了进去，然后这货把黄油吃掉了。你就这样卡着算了，吃货。什么才是最好的发明？最先进的、最超前的，还是最能满足人们需求的？机器海豹会在一定程度上回答了这个问题。它或许确实没有行星撞击地球那样壮观，不能带给人类社会任何启示，但它却是极富有人文关怀的发明。或许比起畅聊未来，着眼于当下更具有积极意义。说来或许有些悲哀，因为社会的高速发展，各种娱乐活动应接不暇，即使没有工作，陪伴老人的时间也非常有限，以至于他们需要机器带来心灵慰藉。最珍贵的东西从来都是免费的，关爱和陪伴是不需要任何金钱的，再可爱的机器海豹也代替不了子女的陪伴。有时间的话就回家看看吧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小伙伴别忘点赞、评论、关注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